王者，敬请期待。熊俊豪，你好，先自我介绍好吗？大家好，我叫熊俊豪，我来自马来西亚吉隆坡的州立华小。你几岁啊？八。八岁，听说你也是纪录保持人是吗？对。你的是什么纪录？363的2.34秒，是亚洲纪录对不对？对。掌声鼓励鼓励。好，永登。大家好，我叫林永登，我今年6岁，我来自台湾。我知道你有纪录的，你是什么纪录？333跟363。是世界还是亚洲？世界。世界纪录保持人林永登在现场，掌声鼓励鼓励。我们必须找专业的裁判，我们在这边请到的是林先生跟杨先生，有请。好，那我们本次比赛呢是采取的是积分制，那333项目为计为1分，363项目为2分， cycle 项目为4分。好的，现场就交给两位了，有请。好，333项目请开始。333项目规则，需要使用9个杯子，每3个一组，选手要先把每组杯子叠成金字塔状，最后重新收回原状。请开始。林永登333项目的成绩为1.903秒。1.903秒。熊俊豪最佳成绩1.967。1.967，林永登胜出。下面进行的一个项目是363项目。363项目规则，是用12个杯子，左右两旁各有3个杯子，中间6个。选手需要把每组杯子叠成金字塔，最后重新收回原状。林永登363项目成绩为2.368秒。2.368秒。那么请问熊俊豪这边的 Allen。 熊俊豪最佳得分2.463。恭喜林永登胜出。363呢，林永登刚刚是2点多少？2.368。你之前保持的世界纪录是多少你记得吗？2.413。所以你又破了世界纪录哎。啊，没大，掌声鼓励，又往前推进了。哇，这个纪录太厉害了。好，林永登，林永登回来回来，你还要继续比赛，乖。为什么你知道吗？因为接下来他们要比的 cycle 是4分，也就是说如果熊俊豪在这边胜出的话，你四就赢了3分，因为他刚刚2阶段加起来是3分。接下来最重要的关键 cycle，请开始。 Cycle 的话它是分3次，但是呢就不是同时开始，我们先从林永登那边开始做一次，然后再到熊俊豪。 Cycle 项目规则，使用12个杯子，选手需要按以下规则完成赛事，先完成363项目，再完成66项目，最后是111项目，最后还原为363。准备好请开始。第一次试叠，准备好，请开始。
选手准备好可以进行第二次试点。第三次试点，完成了。请问在 cycle 方面，林永登的成绩是？林永登 cycle 的有效成绩是12.58秒。12.58秒。那么，请问在熊俊豪这边的成绩是？熊俊豪的有效成绩是7.196秒。所以在这个阶段，熊俊豪拿下了4分，恭喜！恭喜我们的三宝班再拿下一城，谢谢。林永登，没有关系啊，你破了世界纪录，对不对 ？OK 吗？你怎么不太高兴？不知道。没关系，还有很多机会呢。好，没事，我们大家给林永登拍拍手好吗？好厉害了，已经。哇，我再次谢谢我们两位裁判，谢谢。哇，我们六期的这样最强小大脑的互相交流呢，到这边告一个段落了。不过最后的竞速叠杯是不是也请同哲老师告诉我们，它是非常难的，是吗？这个项目可以值得上6000分的难度。6000分，没错没错。这个叠杯其实用到的是一种新的记忆方式，叫做肌肉记忆，也就是人长期进行某种劳动，对这个事情会越来越熟练，所称的熟能生巧。熊俊豪就是心理素质也非常强，然后最后还反败为胜，所以这6000分是夺得实至名归。谢谢老师。